主料糯米粉300克，辅料麦芽糖75克，水200克，榨油白砂糖糯米粉50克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到2小时。准备好原料，水和麦芽糖放入容器中，烧开至麦芽糖融化，把200克糯米粉放入麦芽糖水中搅拌，搅拌至没有疙瘩状，把另外100克糯米粉分两次放入容器中，取出揉成面团，剩下的50克糯米粉当薄面，取出揉成面团，剩下的50克糯米粉当薄面，切成长条状，也可以不切，用刀切一块，搓成长条就行。后面的我都知道，直接搓成的长条，用手搓成圆滚状，再切成小段。依次做完所有的，将米条生坯，容器中放入玉米油，不开火，放入将米条生坯，开小火500瓦100度，我用的是电磁炉，用小面棍慢慢浮起，转800瓦120度小火炸，用筷子轻轻发动，使其不粘连，表面微黄，用筷子翻面，使其受热均匀，从放入锅中，大概炸5分钟，炸至表面金黄，关火捞出控油，成热的时候裹上一层白糖，等这些裹完白糖，那边的油温也下降了，再接着炸剩下的将米条生坯，一次将所有炸完的将米条都裹上白糖，放入容器中晾凉，即可食用，吃不完密封保存。烹饪技巧小提示，一炸将米条的时候要凉油下锅，并且要小火慢慢炸，不然外面炸糊了，里面还没熟透，而且炸出来的将米条形状不规则。二，第二锅再炸的时候要等第一锅油温降下去，再放入将米条生坯，依次累推。三，炸好的将米条要成热裹白糖，不然裹不上，也可以改成熬糖浆，我嫌麻烦没有熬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